你是否还记得与最重要的他第一次相遇的情景呢？完美男神版本作为本番所有妹子的梦中情人，爱慕者自然是数不胜数。看着远处的版本男神，三个妹子不由得想起了与版本初次相遇的情景。高中入学考试当天，又冷又紧张的小兰手一直抖个不停，结果一不小心把橡皮弹了出去。就在她伸出手捡的瞬间，不要多想，这里并没有肢体接触啊，版本抢先一步帮她接住了即将掉落的橡皮，然后在自己的试卷上疯狂的摩擦，没一会儿便得到了一块热乎乎的橡皮。多亏那块橡皮温暖了小兰冻僵的手，她才能继续答题，所以那块橡皮从此成了她的护身符。听到小兰的讲述，娜娜兴奋地尖叫起来，迫不及待地开始讲述自己的故事。那是一个令人难忘的台风天气，所有入学新生在狂风暴雨的摧残中艰难地前行。突然一阵妖风袭来，所有人的伞被吹翻了，就连娜娜也不例外。就在她心情无比失落之时，却看到远处的版本一脸享受的模样，那接满雨水的伞就好像摇晃的红酒杯，俨然一副高级调酒师的派头。版本的乐观瞬间感染了在场所有人，所以从那天之后，娜娜便喜欢上了雨天。这番操作完全是自我攻略吧。最后终于轮到上马尾了，那是入学仪式的前一天，所有同学来到食堂领取教科书，忘记拿手提袋的他只能把所有的书捧在手上，看不清路的他不出意外的摔倒了，不过书本却被版本稳稳的接住了。你没事吧？那温柔的声音，帅气的侧颜，他永远都忘不了。果然是好浪漫，人不如书系列啊。看似不起眼的小事，却成为了三个女孩最美好的回忆。他们在相互羡慕彼此的同时，内心想的是，哼，我们相遇的故事最浪漫。就在此时，版本和小胖二人恰好路过，小胖也回忆起了他与版本第一次相遇的故事。那个时候他的无名指上长了一个奇怪的小疙瘩，于是就用创可贴遮住了，可不知道什么时候又掉了，是版本帮他捡了起来，然后单膝跪倒在地重新戴了上去。那浪漫的场景堪比求婚现场啊。听到此话的三个妹子瞬间愣住了，与小胖相比，自己的相遇完全不值一提啊。那么版本大佬到底喜欢女人还是男人呢？相信不用多说，大家心里也有数。我是彤彤，让我们下期继续吧。